躲猫猫带2个调皮队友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？你看到没有？又给我放娃娃，又拿手电筒来照我，你能照得下我吗，兄弟？我去你妹呀！真的是太可恶了，中间还给我丢烟雾弹，你知道吗？这局究竟发生了哪些有趣的事情呢？请耐心看完啊！躲猫猫不仅惊险刺激，还是催眠小助手哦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哎呦，吓死个人啊！这一个，完了，我被通缉了，兄弟们，我被通缉了，兄弟们，我被通缉了。临死之前还得拉个垫背的，兄弟们，绝了啊！2257啊，临死之前还得拉个垫背的，还得通缉到我，就躲这里了。没有坑到我。哎呀，你说有没有毒？你看又给我放了一个娃娃，这到底是个什么玩意儿？这到底啊！监管者快来打死他！监管者，监管者快来打死他！哎呦我的妈！我去，什么玩意儿这是？你妹呀！真的是，真的得打死这3弟啊！不打死这3弟真的是啊！监管者得损失1个亿也不打死的。哎呀，我去！你有没有毒？这是又过来了，又过来了，兄弟们啊！这怎么看不懂呢？哪来那么多啊？谁是这个坑货？兄弟们，监管者看懂了，3弟你个大坑货，3弟，你个毒瘤，你真是个毒瘤。我跟你说我跟你说，我得把你给拉黑啊！我跟你说，我不能咬你啊，不能让你跟着我啊！你真是一个毒瘤啊，躲猫猫的毒瘤啊！这是走到哪坑到哪，这是啊！这就是一个毒瘤啊！这真是一个毒瘤啊！换位置，赶紧换，赶紧换啊！这不换就没机会了。是的，赶紧换啊！赶紧换啊！打不过你，打过你，打不过你，咱不说啊，不然我先躲这里再说啊。谁打的你在这里？那我去海边。不能打过你是吧？那我去海边。我去！哎呀！他竟是转过来了。2人都在我这里，那我不就没了吗？这一下。喜欢躲猫猫的左上角点点关注啊，点点关注。
我去哪？我去哪？我也不知道我去哪，兄弟们，我也不知道我去哪。谢谢，抢到的小礼物可以丢一丢啊，可以丢一丢，兄弟们。你滚开！什么玩意儿？这到底是个什么玩意儿，兄弟们？啊，这到底是个什么玩意儿？你说是不是该骂他一顿啊？越来越过分了，这是啊，兄弟们，我拉黑了，不能留啊，不能留这玩意儿，真不能留啊，得拉黑他，不能留啊，留他不行，我一会儿就拉黑他，兄弟。坑货呗，地雷啊，地雷啊！太坑了，太坑了！哎呀，没关注的左上角把关注点点啊，把关注点点。我去！哎，肯定是不救他，救他不可能的啊！我去你妹呀！我他妈！你说这家伙是不是该打死了？这家伙是不是该打死的？兄弟们，这玩意儿真的是这不能让他在这里啊！不能在这真的是这样队友不能留啊！这种队友不能留啊！留这种队友就是个祸害啊，就是个毒瘤啊，就是个毒瘤啊！给你买点烟雾弹，你脸呢？还给你买点烟雾弹啊？真是，给你买烟雾弹那是不可能的。
留他不行了，留他不行了。要吃泡饼，我吃个嘚儿。我吃啥泡面？不需要，不需要，不需要，肯定要补的。那监管者在附近啊。哪个信息啊？买什么加湿器多？猫猫用加湿器有啥用？一点用都没有。我们又不要求跑得快啊。什么鬼？什么鬼？吃一整集啊？缩小的还是很大，不可能啊！不可能啊，兄弟们！左上角把关注点点啊，喜欢的把关注点一下。能不多？走开，走开。好的，谢谢。对呀、没有了好呀，嘿，没有了就不用坑我了呀，哼，你个大坑货。投降了，投降了。